有个小年轻跟我打赌，说我天天讲修车的，干巴巴的，枯燥无味，得罪了同行，还老被投诉和限流。他说我的粉丝到不了70万，现在就是我的天花板了。其实我不是很在乎粉丝量，只是觉得讲讲修车经验，或多或少可以帮车主少踩点坑。毕竟用车是比买车花的钱更多的。但他这样讲就很让我怀疑了，这种东西是不是真的没有什么人愿意看？如果是这样，就等于否定了我做这件事的意义。本来我这个年龄拍视频的难度确实很大，真的是比不上年轻人的。这个还是不讲的吧，没有一点意义。还是讲点修车知识吧，就讲一个最简单的刹车异响，就是我们踩刹车会吱吱响的声音，特别是当你打开窗户的时候尤为明显。这个我们首先看一下刹车片是不是磨没了，低于了3个毫米，我们就直接把它换掉。第二步就是检查刹车片是否磨损均匀，两边是不是一样厚。有的刹车片会出现1个或者多个很硬的地方，就是材质不够均匀，这是可以进行打磨处理的。第3步就是检查刹车盘是不是生锈了，还有刹车盘上面是否有没有划痕，这个也是可以抛光处理的。但是如果单面刹车盘磨损的超过1.5毫米的，就直接把它换掉。刹车出现异响，严格禁止在工作面加润滑油，绝对禁止啊！加了润滑油，异响没有了，刹车也没有了。所以千万不要拿这个开玩笑哈！愿意看我讲修车的，点赞关注，点点吧。